间秀出签署完成的文件，汉翔公司与东海大学签署航太 AI 人才暨智慧制造合作备忘录，盼产学合作更加紧密，不仅促进人才培育，也促进产业发展。我们大学不能够独立于产业之外，当然产业界也必须要负适当的责任来培养他未来所需要人才，所以我们透过这样的机制，这个就是一个好的结合。我们的研发长跟我提到这个 AI 这方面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时间我就感觉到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题目，因为 AI 基本上是个 software 的东西，那这个东西是可以直接它的 output 直接可以被产业界应用的。马万军指出，汉翔公司很早就发现了 AI 智慧制造趋势，但培养 AI 人才不容易，因此汉翔透过与学术界及政府机关合作，推动专案去建立 AI 能量。而针对无人机议题，媒体关注汉翔公司也已经具备技术能量，能够为我国向美方采购的 MQ-9B 无人机提供后勤维修保养。我们帮军方的很多飞机都在做维修，你不止无人机，譬如说你平常知道的这个很多的这个黑鹰啊、阿帕奇啊这些直升机啊，或者是 H1W 啊，我们这方面都跟军方有合约，帮他们做后勤维保这方面的工作。所以说，当然军方的飞机都是我们服务的对象。马万军表示，汉翔的专长优势是大规模量产、测试、制造，因为无人机量体小，适合由中小企业来研发，因此汉翔公司就和有研发无人机的企业策略联盟，一起为国防军备尽一份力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邱天喜、黄燕玲，台湾台中采访报道。